风龙穴的主要功能是化痰，当出现哮喘、咳嗽、痰多时，一定要多揉风龙穴，先从里面把痰化掉。揉完风龙穴后会有什么感觉呢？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是痰散了，不知道哪去了，另一种是老吐痰，而且很容易把痰吐出来。揉风龙穴出现的这两种情况是体质不同造成的，但都对身体有好处，而且中医里的这个痰包括的范围很广，不光是指从肺里出来的痰，还包括脂肪瘤、痰核、血痰及血脂高和扁平疣等。一般来说，痰都跟气有关，气郁则生痰，您一生气，气就停留在某处，气滞则血瘀，血就会流通缓慢，代谢出好多废料堆积，这些东西慢慢就生成了痰。拼音 F 那克 L 内克，所属经络足阳明胃经之络穴，主治针灸大成，主厥逆，大小便难，带多，腿膝酸，屈伸难，胸痛如刺，腹若刀切痛，腹痰头痛，腹逆四肢肿，足轻身寒湿，喉闭不能言，登高而歌，气一而走，见鬼好笑，气逆则喉闭足音，实则癫狂，泻之，虚则足不收，静哭不知。标准定位针灸大成，外环上8寸，下横外连线中，足阳明络，别走太阴。中国针灸学，外环尖上8寸，条口外，胫骨前缘旁开2横指中指。针灸穴位图解，快速取穴彩色图解，正坐屈膝位，先确定腘横纹与外环接连线中点水平线，从胫骨前缘沿该水平线向外2横指，在腓骨略前方肌肉丰满处按压有沉重感，即为此穴。针灸大成同人针3分，93状，名堂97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